奇源科技推出全新自研水下 AI 技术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，结合奇源自研的 AI 水下图像过滤算法，通过奇源自主研发的水下视觉识别技术，识别画面中潜水员运动姿态，实时自动运算分析，实现精准的水下视觉锁定和追踪，是全球首个且唯一应用水下机器人 AI 潜水员追踪的功能技术，可作为潜水员的生命保障，并在岸上实时监控水下情况，更是一名可靠的潜水伴侣。基础功能介绍，奇源科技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可在多角度多姿态下进行潜水员的锁定追踪，包含单人模式及多人模式。单人模式下， ROV 在潜水员后方可实现锁定跟随， ROV 在潜水员前方可实现领航跟随， ROV 在潜水员侧面可实现侧方跟随， ROV 在潜水员下方可实现仰望跟随， ROV 在潜水员上方可实现鸟瞰跟随。潜水员下潜时， ROV 可实现深潜追踪。潜水员上浮时， ROV 可实现上浮追踪。多人模式下，当潜水队伍在原地沟通或作业时， ROV 将多名潜水员保持在画面中，可实现水下固定监看。当潜水队伍向外扩散时， ROV 后退远离，保证将潜水队伍框选在画面中。当潜水队伍同时游动时， ROV 可在队伍后方锁定跟随，也可以在队伍前方领航跟随，或是在队伍侧面侧方跟随，任何角度任意姿态轻松锁定稳定跟随。行业应用展示，奇源科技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是为潜水员量身打造的一项生命保障技术，可在多种水下作业场景中起到关键作用。水下工程作业中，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可保持侧方追踪跟随潜水员，实现监看潜水员水下测量等作业进度，并在复杂的作业环境中保障生命安全。水下生态保护中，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可锁定多名潜水人员，稳定跟随潜水员行动，助力水下海洋垃圾清理作业顺利完成。水下应急救援中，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可紧跟救援人员身后，时刻确认搜救情况，岸上同步获取水下救援信息。在珊瑚种植等公益事业中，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可全方位锁定跟随潜水员作业，在保障潜水员安全的同时，还可进行公益事业实况直播。休闲娱乐潜水时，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的多姿态多角度跟随，可让 ROV 化身为你的忠诚潜伴，跟随拍摄你的每一刻水下精彩瞬间。奇源科技 AI 潜水员追踪功能，水下活动的可靠保障。